项，我直接把它自己诠释，我们以日，这个很重要哈，日星期，好，点点，好，一直到或年啊，或我会加上去之始日起算，定期间者。定期间者，后面点点点点点，那这句话就有玄机。我们就拿月当月当例子，例如10月1号之1号是始日嘛，起算嘛，表示10月1号这一天，它同时是身兼2个身份，它不但是始日，而且是什么日？也是起算日。这样你才不会读条，才不会打架哦。它跟前面的120条第2项是始日不算入是没有冲突的哦。原则上始日不算入，可是我们期间算法刚好是以譬如月的单位的第一天的始日起算的时候，始日同时也是起算日的意思。这样懂吗？啊，条文这边是很啰嗦的、很精确的文字哦，不要搞混哦。好，所以这时候以期间的末日之终止为期间之终止，看那边。所以我们期间如果是定1个月的话，以期间末日10月的末日，也就是31日咯，当做期间的终止哦。来，这个意思呢，来跟我们前面的1、2、3的第2项也没有冲突哦，也没有冲突哦，因为前面1、2、3的第2项是讲期间的计算，是说我们今天讲如果不连续的时候，如果我们单讲1个月的话，我们通常是讲30天。但是我们今天大写2期间的终止的时候呢，来这边是指在譬如具体的契约具体的情况下，我们不是很抽象的讲说1个月是几天，我们已经讲说我们这个约呢，可能从10月1号起算，听得懂吗？然后为期1个月。这是我以终止的是哪一天，怎么决定呢？就是依照1、2、3这个期间的末日31号，当期间的末日，期间的终止。我这个是因为第2项跟第1项搭配呼应来对照。你现在接着看第2项，期间不以，这边我们来接着民法的121的第2项的话呢，例1例2，对不对？那例2的话一样，以例1当 model 就好了。现在我用不同颜色的笔不同颜色的笔。读条文先，期间不以，我们一样都以月为准，星期都不管它不以月年也不管它不以月之始日起算者，就这样。好，我们换一下例2呢，我们用黄色的意思，我们如果是5号，可以吧？我们现在不是以1号来起算，我们是以什么？不以始日起算嘛，我们现在以5号。所以一样，5号是这边，5号是起算日，1号才是10月的10日，同时也是起算日。那现在我们不以这个月的10日起算了，我们以后面的某一天，譬如以5号为
起算日，听懂吗？那这时候呢，为期1个月的话呢，会是来条文后面有答案，它会以最后的星期不管它，以最后的月与起算日相当日来，以起算日就是11月，相当日就是5号的，来看的前一天当期间的末日的前一天，也就是10号，可以吗？的前一天为期间的末日。所以这个例子也 OK 了吗？但是你看10月是跟11月是一个大月一个小月，我们今天如果是10月31号来当起算日的时候，来11月没有31号，只有30号，请看最后一句话。但如果以月好年不管它，以月定期间，在最后的那个月没有相当日，10月有31，11月没有相当日的31号，那就用11月的那个末日直接当期间的末日，那我们就直接不用换算了，直接就以11月31是11月30号，就是不去计较那一天了，这样了解吗？好，这个条文已经用黑板上例子解释过了哈，所以课文这边不用再去念，也不用去特别看。翻到 A 之5之4页哈 ，A 之5之4页。当然，这个例子更好的话，我们会通常是为期，我们通常还是尽量以不要单个啦，2个月以上的话会更好计算了。我这边你看哦，这边全部都加1加1。就很好算了，懂我意思吗？我们看如果是以单个计算的话呢，我就是比较会用自然计算法了。那如果一个以上的话，2个月的话会用历法计算法。这边教的都是历法计算法。所以10月1号来的练习是为期2个月的话，很简单，就是对，10月1号嘛，10日又起算，为期2个月，就是11月30嘛。那10月5号为期2个月的话，那就是12月的5号前一天，12月4号，对吧？啊，10月31的话，因为12月也有31，就会是12月31啊，就这样算吧，没问题啦。OK， 好，那课本上例子呢，多练习几次，加深印象。来看 A 哈之5之4页。好，本条第2项哈，实际运用了以下面当例子哦，譬如4月5号起算日，反正关键在于你要看我的文字是写始日还是起算日，这样可以吗？4月5号是起算日，约定2个月后的话，最后一天就是6月4号。但是如果是5月31是起算日，约定是4个月的话，6、7、8、9月没有31，那直接9月30号是末日，就这样子，没问题哦。好，来期间什么时候延长呢？来看122条哈，在一定的期日或期间要做意思表示的时候呢，以期间的末日，如果刚好是星期天，我们简称就是例假日啊，以隔日就次日来代替那个末日，顺延一天，你就括号直接写顺延一天就好了啦。末日遇到例假日会顺延一天啦。我跟各位讲哈，你看你以后如果当律师的话哈，判决来了，民事案件上诉时间20天，对不对？没错吧？如果上诉第20天刚好是礼拜天，所以是顺延一天嘛。理论上这个是对不对？可是我跟你讲，没有律师敢这样子，因为有时候这个是以那个到达法院为准的，不是邮戳哈，不是邮戳。我们通常会提早啦。那有时候不变期间哈，最严格的不是民事的上诉前20天，也不是刑事的上诉的10天，不是，
是那个。